日前透过农粮署及县府协助下，竹山镇公所也于指南宫停车场办理竹山优先蔬果季活动，展售在地优质且带有生产溯源认证的农特产品。我们感谢农粮署还有南投县政府来支持我们这次的活动，跟我们竹山镇公所我们一起来合办。我们这次的活动里面召集的这些农民，他们的农产品都有生产的一个溯源啊，消费者只要看到这个生产溯源的 QR code 就可以知道这是哪一位农民栽种的，所以对消费者来说在食的安全上面能够吃得更有保障。好，我们希望能够透过这次的活动来让更多的消费者如何选购更优质的农产品，也借由这个活动来鼓励更多的小农来去让自己的农产品升级，能够去申请这个 QR code。 县府农业处副处长林美珠肯定活动规划的用心，推广地方优质农特产品的同时，还让消费者食品安全更有保障。竹山镇公所吼，伫咱即个指南宫的停车场办理吼竹山优先蔬果季吼的活动，咱会买到每一项的农产品，拢知影伊是啥物人种的，吼啊伊的地址伫倒位，啊就是从竹山上优质的农产品伫遮来买，互咱的游客吼会当购买到咱竹山上好的优质的农产品。县议员蔡孟娥也感谢镇公所的用心规划，协助我们在地农民推广行销，增加收益。我们非常感谢哈，竹山镇公所在我们的指南宫这个最好的一个景点这边，来让我们的农民、我们的社区、我们的小农来把优良的农产品摆摊在这边，让我们来指南宫拜拜的朋友们啊，也能够顺便来这边逛逛，买最优质的、最棒的农产品回去。议长何胜峰肯定活动规划的用心，让我们在地优质且带有生产溯源认证的农特产品能被更多民众所认识，也借此带动了地方产业的发展。记者卢玉凯竹山采访报道。